请问一下，两位搭档多少年了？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啊！我们俩搭档多长时间呢？搭档了有5年之久。瞧瞧，你是在台下说话也是就这种状态吗？因为录像嘛，录像我就应该就要起范儿，就能自然自然一点。怎么回事呢？是这样的，不是没让你随意是吧？让你正常。那咱还是这样吧。天津那么多相声园子，怎么就选择在西安了呢？就别的团他们待遇都没我们好。哎，首先我们有保障，是这得告李丁，我们啊上五险一金，哎，我们这单位五险一金，给他们四个上当，听上去确实稳当点。你们那个团现在有没有空闲的那个手活的？我可以，太多了，太多了啊、哎！第二个呢，第二我们就是初心创新的特别多，3个月一个，而且我们这规定呢，改编的不算新活。啊，就必须原创。哎，对，都纯原创，这都马老师是我们创作大将，我拿过我们这个创作津贴的人，1500啊。不是，他说他一季度啊写了1500段，没有，没，1500块钱，破天。哎，第三呢，就是我们西安以这个相声剧呢，成为我们的一个时尚，一个特色，对，把相声和舞台剧融到一起。各位除了平时说相声之外，还有没有就是？别的什么爱好？我爱好就是跟风，大伙儿爱好什么，提起我的兴趣了，我就跟着一块玩。对，那你最近都在玩什么呢？我就爱跳舞。跳得好吗？跳得好，好，好啊！特别好。还等什么呀？来吧，来，你们想要什么音乐？对，哦，马上来。呀！李丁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现在一定要有保险了。对，演员太危险。他们当中，你觉得让你最佩服、最有才艺的是谁？刘老师，刘老师是我搭档。听他们说你钓鱼钓得也好是吗？哎，喜欢钓鱼。好到什么程度？你给我们来通俗的解释，让大家知道哦，刘少东这钓鱼确实跟别人不一样。好到什么程度？就是我们几个人一起钓。这手是赵明轩啊，这手是郝梦春啊。我钓完了以后，那一天我钓了有40多斤鱼吧。40哦，然后他们俩呢，就是一个钓了0条，一个钓了1条。是啊。除了这个钓鱼呀、做鱼竿什么的，其实还特别喜欢做快板啊。是，我喜欢做一点这东西。在我的心目当中，它并不是一件乐器，我认为它是一个工艺品。哦，你的这个完美的工艺品带来了吗？啊，带了，带了。你给我们拿几副看看。好，来来来，你给我们先介绍介绍吧，好吧？老朋友们可能认识，新朋友可能不了解。您给说一说，咱给大伙儿介绍一下。说说这个东西呀，叫撒拉机。为什么呢？有朋友问了，为什么叫撒拉机呀？哎，打出来的声音像机器。所以它叫撒拉机。这个板儿，一个拉子，2块板儿。拉子有齿儿，板儿有眼儿。小铜镲是铜片儿，小弹簧上下叉儿，绒球还有这个绒球更添彩儿。张和斗探颠，这就要掉了，这就。来，没事，说说我这个啊，这个他们有叫和平板儿，哎，也有叫蛤蟆板儿。对，为什么叫蛤蟆板儿呢？打出来声音像蛤蟆叫一样。我给你学一学，拿着给叫一下。这个7块板跟这撒拉机，你们合作一个好不好？那是啊，那是啊，合作一个啊。好。